很多人都以为我是修空调的，就因为前段时间我发了2条清洗空调的视频，然后每天就铺天盖地的很多人私信问，有人说啊，师傅你修空调是修一次多少钱？有的说师傅你提供上门服务吗？再次我郑重的声明啊，我不是修空调的，不是修空调的，不是修空调的，我的真实身份是一名作家。但是我是一名非常不知名的作家，我今年44岁了。截至目前，我一共才写了3本书。第一本书是一篇网络小说，是2006年写的，2007年出版，它让我成功淘到了老婆。第二本书是2009年写的，2010年出版，它让我成功加入了组织。第3本书是2021年写的，然后再有10天半月，马上就要出版了。这本书的名字叫《当妈妈患上阿尔兹海默病10年陪护手记》。我不知道这第3本书可以给我带来什么，但是我可以肯定，这第3本书它一定能够帮助到千万像我一样不幸的家庭。因为我妈妈是阿尔兹海默病，我是从2010年，也就30岁那年放弃了一切，就全职陪在身边，照顾她，一直陪护到2021年我妈妈去世。这中间长达10年10个月里面，大量记载了很多的陪护经验也好啊，陪护历程也好，我相信它可以帮助到很多人。那么有人问，你以后还写书吗？不好说，因为现在这个自媒体时代啊，短视频时代已经是到来了，纸质时代已经是过去了，很少有人在看书啊。一本书写出来之后啊，很多人现在都是在刷短视频。所以说，那么我觉得无论是书也好，短视频也好，它只是一个载体啊。短视频它也是一个载体，书它也是一个载体，它承载的内容是一样的，只不过表达的方式发生了变化。所以说，就算我不再写书了，那么以后我在自媒体的平台上啊，我也会给大家分享像写书一样那样精彩的故事。我觉得实际上是一样的。再见。